息肉如果要是它跟过敏因素有关的，甚至跟这个哮喘有关的，它不做是不行的，因为它不做会影响这个整个这个鼻腔的通气，影响引流，会加重鼻窦炎，甚至呢，由于鼻息肉的阻碍，病人出现完全张口呼吸，那么它也会加重下呼吸道感染，甚至会出现这种哮喘。因为我们知道鼻腔如果要是正常的呼吸是经鼻呼吸，那么鼻腔这个黏膜呢，它有纤毛，它有加温作用，一旦阻塞了以后，那么你吸入的空气里面的东西就不经过这个鼻腔的过滤了，而直接进入下呼吸道，所以对下呼吸道会有影响。所以小的息肉如果我们用药物可以改善的话，我们可以不做手术。但你说的如果不治疗的话，我既不用药物也不采取其他干预，那么这个息肉会越长越大，那显然是不可取的。本来我可以用药物很短的时间控制了，而你没有控制，长得非常大，息肉长得越大，他做手术完了以后复发的机会越多。所以我们要早早发现这个息肉的话，尽早把它根除了，它复发机会也少。